张远的换练武技。你没有哪里受过伤吧？太多了。不是，我看就是有的伤真的就可以大一点小一点。问到点儿上了。我给你解释一下我有多少伤。最近新添的伤是那个，就是脖子上次那个稍微注意一下，20拉伤，做了9次针灸左右，现在好多了，就放松了很多。就之前就动都不能动。然后包括这边肩膀，让我悠着点。但是没事儿，我可以动，它只是活动受限。然后我不会太大动，我会尽我所能。然后膝盖。事宜至此，先拉伸吧。我觉得我们这次我也是提的嘛，我就说就走那种 new school 或 LA， 因为这样的话会质感更经典一些。好多内扣的那个膝盖，我到时候这个。对，你可能悠着点。对，我得。你先可以幅度不用太大，还是悠着，到时候你们一起合的时候再蹲低一点，可能现在对太消耗了，是以前太拼了都有伤，很正常。可以，感受。所以我正好这前3次的话，我们把所有都顺下来，并且熟练，对吧？对。然后之后我就可以自己平时就练。对，因为我到的时候就基本上就可能就要合几下就直接彩排加日录了。对，所以就是很紧。然后我都在想，什么到长沙的时间还能再去练一下。我们昨天上了全国校草大赛前50嘛。没有必要吧？还笑的，这都老成这样了，还笑。我们进入到了36名之后，那个小程序就崩了，再也进不去投票了。不然我觉得我们还能再前进一下。这个都是咱们对吧？歌迷们的厚爱。那就一起来看看第一的练习成果吧。耍不没搞，小三的。下面这个是这样子，对，你看，对，我有看，对。我尽力蹲到这儿。早上吃了啥来着？哦，早上吃了点哈。早上你打那个炒乌冬面，方面，然后素菜什么的，包子包不好吃了。就还好，中间就连拍了6个多小时。对。
没来得及吃饭，没来得及喝药，是吧？对。中药还没喝，我现在粉底都干巴了。现在是6点化妆，粉在脸上待了多久？现在是晚上8点是吧？对。20点减6点，14个小时。天哪！然后再跳舞带，我现在也帮我卸妆，算了，就这样。怎么还在跳？妈妈。因为好像他们要给我拍一个什么视频。你看了该吗？看了，对。要看还要看一下，还有一个动，还有一个看一下，然后再动它一个看。我觉得你们那天预录的那天的最后一遍真的好帅，多一天，再多一天练就好了，真的，我也觉得。我当时我说这就要上了啊！我说这就要上了啊！这不太对吧？以前出道的时候，我们都是哇，一个舞跳将近20天一个月，对吧？对，齐到就是每一个角度都一模一样。跳降临的时候，当时这样那个，每天就是跳10遍再回去，就练完了之后跳10遍再回去，10遍什么概念？40多分钟啊，你还得歇。就来一句，Baby, when you call my name,谁不会说我令我语言 But it's when you call my name, oh yeah， 已经有了我世界，像是一场梦，如果我不醒来，就不会失去。我也是这么想的。上了一个新篇章。我刚40了。